吃饭了，别摆造型了。先来个大芒果，真甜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一上来就这样投入，手指头都不放过。喝点汤。嗯，鱼尾巴让我弄掉了。尝尝味道，再来一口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汤要喝，菜也要吃。再认真挑鱼刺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要吃光光。我吃饱了，小朋友们也要认真吃饭。爱你们，明天见。